啊，我今天应该要去烤牛排哈。我刚刚已经先在上面抹过盐了，放在锅子上面，然后就把它丢进烤箱。我现在用150度。所以它是先就是先烤，对，然后我们再煎这样子，因为我们是开放式厨房，这样比较不会有那么多烟。那我烤的话，其实就是大概。它其实是用就是低温去慢慢的烤烘烤它，这样让它是有一点点到快熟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呢再来煎它，这样子煎了1分钟之后呢，各煎1分钟就 OK 了。这样子的话，它那个肉就感觉像有那种就是酥肥的感觉，哦，好不好？接下来看，要做烫青菜，韩式牛排拌饭。我们有没有觉得厨房很好吃？我需要一个大厨房。能不能愿意赞助？先帮我烫青菜，我今天是指挥官。请问指挥官，烫青菜要加盐吗？好，可以加一些，谢谢你哦。一匙、两匙、三匙、四匙。三匙就行了。好，请问指挥官，青菜下了吗？哦，可以喽，请你先帮我下一个梗。对，一个梗。帮我加一些梗，先下下去，下完之后再帮我烫个叶子。会挑的哦。那你就要下一些梗。我梗都是梗啊。啊，那你就直接下吧。对啊。倒进去，等一下。而且你的梗跟叶子是混在一起。哎，第二中段就是这样。请多帮我加一点橄榄油，谢谢哈。起锅吗？要起锅之后跟我讲哈。好，可以。起锅了吗？快起锅了，先帮我加点橄榄油。加进去啊？对，加进去。多少？倒一点点啊，好了。好，它其实这样子的青菜会比较翠绿一点，要找一找。嗯，好，然后呢，可以关火，帮我倒在这个里面。是，走来，好，是哦。然后沥干之后，帮我倒回这个锅子，我等一下要拌。好吃吧？对。哎，时间抓的刚刚好，你的牛排可以煎。差不多了，对。好，倒，好放着就好，我等一下来拌。帮我加蒜头进去好吧，这个蒜头。是。可以吗？帮我加，把蒜也来拌好。那要拌什么？加点，这先帮我拿着。然后，要什么？跟你讲，我拿。好，多少？再加一小匙就行。一小匙。好。Hello。好，然后多少？少一点，好，然后再帮我多少？切一小圈，好，这样就可以拌啦。拌。其实芝麻光芝麻油它就可以很香了，对。我真的蛮香的，这已经先烤。我这是150度，然后呢，烤差不多10分钟左右，我有10分钟的时间。我就把牛排，因为其实牛排现在已经有这样子，看起来就是有点要熟不熟的，然后放到这个奶油上面。牛排煎香一点哦，
将近十一分钟。好，大蒜也下去，做它那个味道这样。基本上这样就不用动它。计时一分钟。对，一分钟，一分钟翻面。哦。对啊，另外一分钟这样子，然后这个时候你就会闻到奶油的香跟那个大蒜的香都在一起。对。好，大家看哦，二十五秒了哦，二十六秒，很香哦。来，翻面，其实煎它主要就是让它的外皮有没有有酥脆的感觉。煎这个啊，如果你用不粘锅的话，就炒那种就是已经没有不粘的那种能力的不粘锅，因为它是大火，嗯，大火通常很伤的不粘锅。哦，所以你刚刚才不用新锅。对，我用这个很旧的那种不粘锅就可以。其实用不粘锅不太用，就是煎牛排不太好，很伤。所以你没看锅子，我第一阵早该淘汰的，我就说这个要留着，就是可以拿来就是像煎牛排啊，先做一些煎上会很多油。香肠，对，香肠，没错。好，两分钟了。等会余温有没有？旁边烫一下。好。然后要进去。来，小心哦。你看这样多漂亮。咦，你们哪还有配？静置十分钟。好，这十分钟。八到十分钟啦，这十分钟开始准备其他的东西，这样子。好。对。换我上场。你顾小孩。好啦，在等牛排静置的时候，换我摆盘啦。我来把这个小菜弄掉。那它这里快一个礼拜，我就要赶快把它吃完。哦，海带芽，好了，然后就等牛排咯，摆好了，换你煎牛排。来来来看哦，见证奇迹的时刻，有没有？哦，是哦，粉粉的哦，有没有？这样就有那种外酥内软的感觉，超漂亮的。这牛排好厚。是啊，看谁修的。你好像没修什么，我觉得我还要再去买一组这样子。太好，我觉得太方便了。来，我们来吧。哇，摆盘很重要，是不是？当然。哦。好了。
这太牛了。哇！画龙点睛。撒粉。看到没有？根本就是拿来卖的、啊。哇塞！好不好？各位朋友，牛排拌饭999。